折腾了一整个晚上。虽然我的头发有点油，可是这里拍照还是很好看。我的礼拜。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呢，就是在京都的美秀美术馆。那它的票价呢是1300日元。其实我们现在时间有点赶，因为它5点就关了，我们现在4点了，我们要进去了。我们这次的小伙伴，自我介绍。Hello， 我是黑石英。还有我们这次的领队小李大哥，一个在日本18年的东北小哥哥，还小哥哥吗？可爱。那我们现在来到的就是导游哥哥呢，跟我们讲说是全世界最好吃的拉面，打趴一兰，打趴一风堂。那到底有多好吃呢？我们一起来看。这些朋友饿到疯了。这间叫什么？自动雅。自动雅，耶！期待期待。可以。
一次是生这两颗，就会有一个鬼字。汤的浓度有少的，有普通的，有稍微多一点的，有非常超级浓的。所以你的建议是普通的，普通的就 OK 了。这个就是你觉得全世界最好吃的拉面，那就是它了，就是它了。找这个尊都雅，因为它的很多菜单都没有写英文，唯一线索尊都雅。来，你觉得这个拉面怎么样？好吃，几颗星？五颗，五颗。来，你呢？4.5，五颗耶！我们吃完了。谢谢小李今天带我们来吃拉面。阿里嘎多，阿里嘎多。哎，你们把小李，你怎么没有跟我们走？今天是我们去濑户内海艺术祭的算是第一天，我们现在去的第一站呢就是小豆豆。我们现在要去游轮的上层。我们现在呢来到了这一个没有英文名字的餐厅，据说呢是这个小豆岛上面的很难订的餐厅，应该是最有名的了。如果你迟到5分钟的话呢，你的预约就没有了的。所以呢，如果你订好的朋友一定要准时来到，而且这里的交通好像有点难抵达。然后我觉得它这个店本身也很可爱，带大家兜个圈儿，走走走走走。这里有一个贩卖亭，它就是在一个交叉路口的中间。然后走过来这个角度就是非常非常传统的一个日式小屋，有很有古早味的感觉。人分着两头饭。我觉得它食物就是那种很妈妈的味道的感觉。其实小豆岛有三宝啊，就是橄榄油、素面跟酱油。
所以吃他们都习惯放酱油。然后还有这个柚子油，应该是配那个鱼的，它可以激发那个柚子香。像他们就我。我刚刚看到很多人在买这个，看一下200 yen，可以玩扭蛋。100 yen。来了！到底是什么？OK， 好。如果拿到这个就好了，做个纪念。它叫 Oliva， 因为这里出橄榄。哇，这个好看哎，可爱不可爱？在这里呢，我们就要出示那一个 QR。你的多。叔叔，这是台湾艺术家的作品。4000根竹子捆起来编织起来的一个小圆体，就是希望说在这样子的空间里面可以让人家发呆，沉浸心灵。这涨潮落潮是秋天时下去的人气观光区，跟生命中最重要的人牵手走过就可以实现愿望的浪漫之地，跟生命中最重要的人牵手走过然后许个发财的愿望就会实现愿望吗？现在我们来到了天使之路，这里可是呢很可惜的阴天了，好像要下雨了呢。这里就是天使之路了，也是最短的海岸线吗？那天使光吗？这里呢，据说就是一天里面只有几个小时是有这个山丘的。当它退潮的时候，你就可以一连走到就是三个小岛都可以串起来。可是涨潮的时候呢，就没有办法通过了。下雨了，好可惜哦！突然之间阴天，我真的是最近太累了，出发之前也很赶，所以呢状态真的不太好，爽到我都不太想要。那将就点看吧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要许愿，我们这一团人每个人都会发大财，发大财，人才兼收。然后我的天使真的好狼狈哦！好，我们现在呢就要去吃我们今天的晚餐。
又是 ramen again。 好，这时候我们就来了这个药妆店买东西，然后你看那个彩虹好明显哦，好浓的彩虹。精致哦，都让人好想买。今天的晚餐就是吃，又是拉面 again。噔噔噔噔噔。我们今天住的是温泉旅馆，所以可以去泡汤。走。